澳洲同港股指数喺新年第一个交易日升高，跟住落嚟美国就通过咗避免财政悬崖嘅议案。喺星期一，亦即系2012年嘅最后一日，亚洲股市曾经担心美国国会唔能够对此达成协议而普遍下跌。今年第一个交易日开盘嘅时候，南韩股票交易所举行咗简短嘅庆祝仪式。南韩金融服务委员会主席金石东表达咗当地政府对股市嘅支持。대내외위험요인에선제적으로대응해서자본시장의안정을보다확고하게한한편자본시장이우리경제의활력을제고하고성장모멘텀을촉진할수있도록최선의노력을경주하게될것입니다在当日，香港恒生指数上升了 1.9%。 当地一名股市分析师说，港股投资者因为美国在避免财政悬崖方面取得进展而松了口气。另一方面，他认为近期中国经济改善亦提振了市场情绪。在星期二，分别由中国官方以及香港汇丰银行发布的去年12月份中国采购经理人指数都高过50。这个情况显示出中国的制造业活动正在温和上升。呢名分析师又话，近期中国以人民币交易为主嘅 A 股市场表现良好，而此外，新加坡、台湾、印度、菲律宾、泰国以及印尼等地区股市都有上升，日本股市仍然因为假期而休市。